现在来看看昨晚的营地吧。路边的一个休息亭里，这边是一个水库，好像是叫古城水库。那边是316国道。好了，收拾东西吧。等一下得赶紧找地方去做饭。看来这帐篷和地布还得晒一晒哦。看看这个地布，我睡在这上面都有水，估计是身体冒出来的汗，而且帐篷里面也湿了。现在放这里晒吧，全都晒个10几分钟也差不多了。先收拾这些杂七杂八的东西吧。东西收拾完了，不过已经12点了。好了，找地方做午餐去。刚刚遇到一个摩友，送了一袋子枇杷给我，我到现在还有点懵。他说他要去西藏，就说了一下路况，就送了一袋子枇杷给我。现在然后他就走了。不管了，我先去看看这个房子吧。在这里发现个房子，这里面有个房子，我看一下。可以的话就在这里做午餐了。今天还没吃饭。好像可以哦。那边没顶。有个被子，是不是有人在这里住过？看起来挺干净的哦。这里有个被子，还留了个被子在这里。好了，推单车吧，就来这里做午餐。而且这里还有好多柴火，柴火都不用捡了。把单车给推到了这个房子这里来，现在在里面做饭。来看看这个房子吧。前段时间应该有人在这里住过，因为这个地面看起来挺干净的，很明显是打扫过。还有就是这个墙上全是涂鸦，这个还没看到了什么年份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写的了。这里还有人夜冷可以烤火，遮冷可以住，应该是蒋义贤吧，第一个应该是个蒋字。这里还画了一个箭头，太平章子。这上面是一个写的啥？G2的有27条国道，简称 G。全国68个道，68个国道。G3的29条。G1的12条，北京出发11条。不是11条，是北京出发411条，是吧？应该是这个意思吧。这里还有一个，这还留了个 QQ 号，看到没有？当天打雷，或者夏天下雪。我靠，夏天下雪啊！我去过17个省。后面是他的 QQ 号，下面写的是华北区塞外，这是个沙琪玛的琪吧，塞外奇侠。我爱超级女神张含润，酸酸甜甜就是我。农历2016年8月19日，农历2016年8月19日。
8月应该是9月。2016年的这个时候，我好像是在云南，在云南的边界线。这边还有，不要随便来拿，属私有制看管，管理人员划掉了。这边也有涂鸦，但是看不清了。最上面那是骂人的。好了，继续做我的饭吧。我操，柴火都没了，赶紧放柴火。这个菜已经好了，就炒了个竹笋。好了，准备吃饭。我先尝一下这个竹笋。怎么有点苦味啊？难道这是苦竹？不对啊，苦竹比这个还苦。饭吃完了，这个菜还剩一点没吃完，盖起来。好了，吃枇杷。水果时间到了，看，别人剩的就是不一样。麦子熟了，这里在割麦子，跟我想的不一样，就只割上面一点点，下面的杆杆全都没割，全都在地里。那里是在打油菜，打油菜籽，那边也是，我们家也是这样打的油菜。哇，好像要开始大下坡了，只不过并没看到下坡的标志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坡能下多远。最近这里的路都是起伏路，下完坡就是上坡，上完坡之后又是下坡，没完没了，反反复复。到达百面峡镇了。这个镇就在这个山谷中心，看看这周围，全是大山。这个镇有种那个与世隔绝的感觉哦。镇不大，就这么点点大，那是一条进去的路。好了，走吧，我该找露营地了，已经6点钟了。这是啥情况？我记得我走的是316国道，这怎么又变成了210了？懵了，真的有点懵了。这路边有个这个，哇，它是水井呢！还偷了拿瓶子来装几瓶水带走，这可是好水。今晚准备就在这里扎帐篷了。这是一段废弃的国道。好了，搭帐篷吧。帐篷搭好了。今天把外帐给搭起来了，因为天气预报说晚上可能会下雨。好了，就这样子吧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晚餐了，面条，配上我们吃完的这个笋，面盖笋，反正是个盖的。好了，准备开吃。今天的晚上是面盖菜。